一成本10块的方子，2味药消除顽固咳嗽。如果中医真的灭亡了，我不会改行，我愿立于五台山顶，做一尊就是佛陀。我小的时候是一个病秧子，可以说是3天2头的生病，于是我妈妈就会把我带到村东头的土郎中那，开上几副中药。小的时候，我可以说是泡在中药里长大的。打那时候起，中医在我的记忆中就2个特点：不花啥钱，啥都能治。也正是如此，从小我就跟中医结下了不解之缘。在我考上大学时，就在我每一本专业课本上的第1页都写上了一句话：此生不为良乡济世，便为良医济人。大学实习的时候，老师问我想去哪里实习，去医院还是去村里？因为我感觉只有扎根在农村，和老百姓待在一起，才能够真正的帮助那些没钱治病的人。在实习的时候，我遇到了一位患者，他说自己是长期咳嗽总不好，之所以找我，是冲着我学校的名头来的。但是结果啥样呢？我开了好几个治咳嗽的方子，治了将近半个月，效果并不好。虽然这位患者没有什么过激的语言，但是这件事就像扎在我心里的一根刺，让我认识到了自己的不足，决心更加努力的去钻研。后来回到学校，我就赶紧找了老师帮他看。患者最近这1年来一直是咳嗽少痰，而且微微烦躁，烦躁明显的时候咳嗽就厉害。另外受咳嗽影响，他食欲一般，患者脉象沉涎细数，舌边尖红，少苔，整个人的状态还是微微烦躁。然后老师开出一张方子，只有2味药：白芍、甘草。患者一看药这么少，立刻就不高兴了，意思很明显，我用的大方子都不好使，你只给我开2味药，这能好用吗？你不是在糊弄我吗？但患者没说什么，依然拿着方子开药去了。结果如何？没过多久，这个曾经满脸不高兴的患者兴高采烈地回来了。原来这方子用下去，咳嗽大大减轻，烦躁之感也明显缓解。这时候原方不变，再用了1个疗程，患者病情豁然而愈，完全恢复正常了。其实治病就好像修机器，只要看准毛病在哪儿，哪怕手中的工具再简单，也能化腐朽为神奇，把毛病修好。那么上面这位患者的毛病到底在哪儿呢？我跟你说，就是肝火犯肺。你看这个人在最近这1年里总是微微烦躁，舌边尖发红，脉象娴熟，这些是不是提示我们有肝火啊？我们的肝属木，肺属金，正常情况下金克木，砍木头不都得用斧子吗？可是如果肝火偏亢，肝木就会反过来克北金，这就是反克了。这个状态中医叫做肝火犯肺。肝火犯肺会怎样？患者就咳嗽，而且这个咳嗽会随着心情的烦郁而加重明显。这个时候怎么办？就得清肝火，肝火没了，肝木不再反克肺经，患者就不咳嗽了。方子里面芍药入肝经，能平肝凉肝。甘草呢，可以补中健脾。脾属土，肺属金，土能生金。甘草健脾补土，能侧面起到生肺经、益肺气的作用。在这个物欲横流的社会，我始终坚守着自己的底线，因为我知道行医一旦没有了底线，在高明的医术只剩下害人，不能再救人了。